讲一嘴思念的茶，配一片故乡的话，用上亲的母语激出生活的甜。欢迎收听《故乡生活台语诗》。大山北月，日照伫孤独的草，树下规堆大叶，互相客烧。风不动尘，任风吹不动。零拼零，家己顾八壁。相思树，犹原是咧相思，弯弯弯弯，一盏一盏，经过烟火地毯，踏入大山北月的地盘。七彩的茎飞落来坐伫阮国小的椅仔，上讨厌的考试单变做上城人的点菜单，关西的青草，竹东的麻糍，环山的香棒，北部的东方美人，拢走来桌顶。苦瓜嘛化身，苦尽甘来。大山有天真，万人拢幸福。咱今仔日故乡生活台语诗第34集，分享的是嘉义的韩婉老师所带来《大山北月》。韩老师伊讲，这首诗的标题都要用华语来读，才会符合伊的意思。说入去，咱就来邀请韩老师为大家做一个讲解。我的诗拢是用台语讲的，毋过这首诗迄是用华语讲的哦。大山北月，这个名就足深色的哦。北月，你可以把它连成一个字，北在上，月在下，就是一个背。大山北月，其实它就是在大山的背后。这首诗是我有一届去文化中心上课，阮那个讲师叫做庄凯勇老师。庄凯勇老师，我足佩服伊的精神。伊呢，伫新竹一个大山的后壁，一个远远废废的学校遐，甲伊开垦做一个足特殊的景地。咱拢知影，即摆学生啊，愈来愈少，足侪学校拢荒废去啊。荒废的所在，杂草就生足侪，就一直歹去。这个庄凯勇老师呢，你感觉讲哇，有够无彩呢，足可惜。伊就伫遐吼，甲伊开垦，开一间店。伊这间店的店名就叫做大山北月。伊迄个精神，互我足佩服的。伊是一个若合咱有一点仔无共的人，安怎无共？生做 AA 啊，嘿，身悬较低，毋过伊做的代志绝对是真大。我感觉有迄个心，甲即个所在安尼经营落来，足欢喜的。即个所在是一个正尔偏僻的所在，毋过遐是原来是风景真水的所在。若要去甲伊即间大山北月，爱弯弯弯弯，
有经过栈道，吼，顶摆我有去看，遐嘛有樱花开甲水水，吼，因为樱花开了，迄个花流落来，就若像地毯呢。经过迄个樱花地毯了，大山北岳到啊，足深色的哦。伊遐有国小学校、国小的学生咧坐的迄个椅啊，小朋友的座椅，伊拢改为这彩虹的颜色哦，各种颜色。来这间店吼，足深色，有咧卖咖啡，有咧卖点心，嘛有咧卖食会饱的物件。啊，伊的菜单是啥物呢？用科技单。咱较早读册时，咱拢有科技单，拢看着科技单，拢足讨厌，足无爱。毋过咱来去到遐，咱看着科技单，哦，咱会足喜意的。伊设计甲足尔水的吼。啊，这个科技单就变做上城人的点菜单。这个词客销，什么叫做客销？客销就是和人客做伙，和别人挤在一起，互相取暖，就是客销。啊，这个客销要怎写呢？这个客左边一个甲字，右边一个发夹的夹，左边是甲乙丙丁的甲，右边是一个发夹的夹。这叫做客烧，就是迄物件煮到足烧的哦，那个烧客烧，互相取暖。过来，咱来讲一个弯弯弯弯弯，咱拢知影安怎写嘛？弯翘的弯哦，弯曲的弯啊，这个弯弯是斡旋的斡。咱今仔日欣赏的这首韩文老师所带来《大山北岳》，伫咧诗内底有来写到一种非常特别的食物，叫做菱饼菱。菱饼菱是甚物款的花草？说来去，咱来邀请花草食物专家关秀品小姐为大家做一个介绍。菱饼菱，咱一般叫伊叫做白珠藤。或者是风不动đình，风不动đình，风吹袂叮当，因为伊就是趴伫咧树仔顶，也是趴伫咧壁顶，甲咱一般咱徛街所看到的霹雳，也是爬墙虎即个物件足共，但是伊唯一的无共，为虾米伊会叫做风不动đình？就表示讲伊就是足坚持的，要按这个壁顶甲伊爬起哩，而且风吹袂叮当，啊，伊阁会生出白色一粒一粒，比莲子阁较细粒、阁较细粒的迄个果，所以伊叫做白珠藤。吼，那伊过去伊的原产地就是中国、印度、琉球、日本，啊，阁有咱台湾。咱若是去爬山，伫咧山顶，咱拢会时常看到即个物件，风不动đình。所以菱饼菱这个名非常水所以伊这个诗句内面甲咱讲伊就是安尼一直向阳，就是要互咱知影讲，伊就是有气根，有气根的话，伊就是会靠着这个壁顶的水分，啊，然后伊的根就弹出去，然后伊会吸收壁顶的这个水。然后伊就有法度好生存落去，啊，照着这个石壁，安尼一直爬一直爬，向阳就对啊。伫咧即句诗内面，咱就当了解讲，风不动đình，看咱一个人伊的志节非常的坚定共款，袂受到外在的环境来影响。啊，然后伊就是真坚持伊的选择就对啊。
当尘，任风吹不动。零拼零，家己顾八遍。相思树，有缘是咧相思。咱今仔日的故乡生活台语诗，是由文化部影视以及流行音乐产业局补助，韩婉老师写诗，关秀品讲解自然文史，张文客电台制作，公司主持。非常感谢你的收听，咱后一次再去继续空中再会。